姐姐，你这又是何苦呢？沈婉如，是你设局陷害我。那晚在城外别院，是你偷偷在我的茶里下了软禁散。住口！你这个不知廉耻的下贱胚子，自己与野男人私通，败坏了侯府的百年清誉，还敢攀咬你妹妹！跪下！来人，把这荡妇的嘴给我撕烂！真没看出来，侯府嫡女居然是个破鞋。听说被山贼掳走了一夜呢，清白早没了吧？呸！真晦气！这种不守妇道的女人就该进猪笼。我是沈锦瑟，忠勇侯府正儿八经的嫡女。自从母亲早逝，赵氏进门，我便活得连个下人都不如。但我一直隐忍退让，苦练琴棋书画，只为了等及笆之年，嫁给与我指腹为婚的太子，逃离这个魔窟。可就在大婚前夕，我却遭遇这灭顶之灾。我没有失贞，我拼死逃了出来，可我的家族却为了捧沈婉如上位，硬生生将这盆脏水泼死在我身上。太子殿下驾到！殿下，锦瑟是清白的，您信我。殿下，闭嘴！沈锦瑟，事到如今你还敢满口谎言？孤的暗卫亲眼看到你衣衫不整的从城外破庙出来，孤堂堂储君，岂能娶你这种残花败柳？殿下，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忠勇侯嫡女沈可瑟德行有亏，不堪配位东宫，即日起废除婚约。沈家女贬为庶人，发配城外水月庵，削发为尼，常伴青灯古佛，终生不得回京。殿下息怒，气坏了身子，婉如会心疼的。姐姐只是一时糊涂。还是婉如懂事，若不是看在婉如的份上，姑今日就直接将你沉塘。来人，把她给我拖走，绞了头发送去尼姑庵。放开我！沈锦瑟，你发什么疯？李承业，我沈锦瑟对天发誓，我清清白白，从未做过半点苟且之事。今日你听信小人辱我名节，断我活路，我宁可死化作厉鬼，也绝不受等奇耻大辱。想死？成全他，死在外面，别脏了我们侯府的地。怎么回事？是相府的黑甲卫。黑甲卫处，寸草不生。那是当朝首府那个传闻中杀人不眨眼、剥人皮做灯笼的活阎王萧揽月的私君。不知首府大人大驾光临，有何贵干？孤正在处理一个犯妇。犯妇？哭什么？脏了手。太子殿下刚才说要绞了谁的头发？首府大人，这沈锦瑟不守妇道，孤退了他的婚。退得好，既然太子殿下不要，那本座接了。来人，传本座的令，从即刻起，沈锦瑟便是我相府的女主人，我萧揽月明媒正娶的首府夫人。谁敢再对她说一个不字，本座诛他九族。锦瑟，过来，本座带你回家。漫天风雪中，我看着他逆光的身影，鬼使神差的将沾满泥污的手放在了他的掌心。半个时辰前，我还在长街上受尽千夫所指，被逼自尽。半个时辰后，我竟成了这座犹如阎罗殿般的首府府邸的女主人。怕我？没有，多谢首府大人今日救命之恩。只是锦瑟如今是戴罪之身，名声尽毁，大人将我带回相府，恐怕会惹来天下人的非议。非议？传闻他有极重的洁癖，且脾气暴虐，杀人只需一个不顺眼的眼神。我今日满身污泥和血迹做了他的床，他定是要发作了。然而预想中的雷霆之怒并没有降临。床榻微微一沉，他坐在了我的身侧，一股清冷的檀香混杂着极淡的血腥味将我包围。睁眼，把手伸出来。大人，别让我说第二遍。为什么不躲开？什么？今日在侯府门前，
那些粗使婆婆推你，你为何不躲？李承业拿圣旨砸你，你为何不躲？你就这么任由他们作践自己？大人高高在上，怎知我们这种后宅女子的艰难？我母亲早亡，继母当家，若我敢反抗一句，迎来的便是更狠的毒打和克扣。我以为只要忍到出嫁就好了，可谁知退一步不是海阔天空，而是万丈深渊。大人，别动，脖子上的伤口还没处理。现在知道疼了，刚才拿簪子捅自己的时候怎么不怕疼？沈锦瑟，你记住，从今天起，你是我萧揽月的人，你的命是我的，你的身体也是我的，没有我的允许，你不准流一滴血，更不准死。这天下谁敢说你脏，我就割了谁的舌头；谁敢让你受委屈，我就屠他满门。听懂了吗？不准哭。主子，奴才有急事禀报。滚进来说。主子不好了，中永侯府的赵氏正带着人在咱们相府门前的大街上撒泼打滚呢，口口声声说咱们抢了他们家的嫡女。说什么？他们到处散播谣言，他们说沈大小姐是狐狸精转世，用了妖媚手段蛊惑了首府大人，还说大人您是色令智昏，捡了太子不要的破鞋。放肆！大人，我出去跟他们对峙，不能连累您的清誉。哼，锦瑟乖，在这儿等我，本座去杀几个人，一会儿回来陪你用膳。3日后，按照大印的规矩，是我该回门的日子。这3日里，萧揽月用最名贵的药材替我养伤，甚至请了宫里的太医专门为我调理身子。他那晚提剑出去后，门外那些污言秽语便彻底销声匿迹。听说赵氏带来闹事的几个刁奴，直接被拔了舌头，扔去了乱葬岗。此刻，我坐在宽敞奢华的马车里，看着对坐闭目养神的萧揽月，心中仍有几分不真实感。在看什么？大人政务繁忙，其实锦瑟自己回侯府即可，他们不过是看我好欺负，我不理会便是了。不理会？你当这是在出家修行？你如今是我相府的主母，若是灰溜溜的一个人回去，丢的是本座的脸。更何况，本座说过，谁欺负过你，本座就屠他满门。今日只是收点利息。哟，大小姐回来了。既然已经被太子退了婚，名声尽毁，如今也不过是相府里没名没分的一个玩物罢了。咱们侯府可是清白人家，走正门怕脏了地，你就从这角门钻进来，给列祖列宗磕个头吧。姐姐，你别怪母亲严苛，首府大人日理万机，哪有空陪你一个下逃妇回门？你能保住一条命就该知足了，还不快跪下谢恩？撒！上子，你们快打我撒野！这侯府的门既然不愿开，那以后就永远别开了。首府大人，孝女参见首府大人。锦瑟是皇上亲封的一品诰命夫人，本座明媒正娶的结发妻子。侯府夫人见了一品诰命，不仅不跪迎，还敢让他走角门。钟永侯就是这么教规矩的。大人明鉴，她终究是我侯府嫁出去的女儿，我是她的母亲，哪有长辈给晚辈下跪的道理？长辈，你也配？既然侯府的规矩没学好，本座就亲自教教你们。来人，教他们怎么奉茶。你们干什么？放开我！我可是侯府主母。好痛！姐姐救我！婉如知错了。沈婉如，你在我的茶里下药时，可曾想过有今天？赵氏，你在雪地里让人撕烂我的嘴时，可曾想过有今天？喝，请夫人喝茶。住手！婉如，沈锦瑟，你这个恶毒的泼妇，你不知廉耻，被姑退了婚，如今攀附上首府，竟敢狐假虎威，如此折辱你的嫡母和亲妹妹，你简直丧心病狂，不要脸至极！萧揽月，你竟敢殴打当朝储君，你这是谋逆！姑要禀明父皇，诛你九族！谋逆！本座替皇上教训一个口出秽语、不辨是非的废物，皇上还得重重赏本座。李承业，你听好，这大殷的江山做替你们李家守着的，本座能扶你坐上太子之位，也能随时换个人做。出气了吗？
若是没有，本座现在就拔了他的舌头。出气了，大人，我们回家吧。好，听夫人的，回家。大人，今日之事终究是闹得太大了，殴打储君乃是大罪，若是皇上怪罪下来，担心本座。大人是为了护我才动的手，若大人因此受牵连，喜色万死难辞其咎。过来。大人，别动。皇上若要怪罪，10年前就怪罪了。李成也不过是个虚有其表的蠢货，皇上比谁都清楚，这朝堂离不开我。可我除了给大人惹麻烦，什么都不会，我连琴棋书画都不如沈婉如讨巧。谁说你不如他？你的字是前朝大家柳公权的筋骨，内敛却有韧性。沈婉如那种软趴趴的管阁体，也配与你相提并论。大人怎么知道我练的是流体？静心，本座教你写这4个字，叫夫君。夫君。主子，宫里来人了，皇上连夜召您入宫，说是有10万火急的边关军情。在这乖乖等我，困了就去里间睡，不要乱跑。是。看着他披上玄色大氅，快步用离开的背影，我长长的舒了一口气，这才发现自己的手心竟然出了一层薄汗。那个传闻中冷血无情、杀人如麻的首辅大人，那个我以为只是为了羞辱太子才顺手将我捡回来的权臣，原来他在我不知道的岁月里，已经在这暗无天日的密室中整整暗恋了我10年。那晚我没有告诉萧揽月我进了他的密室，他回来抱我时，我没有再躲闪。原来在这满是算计与恶意的京城里，我并非孤身一人。半个月后，皇家秋猎，西郊围场，旌旗蔽日，金戈铁马。身为1品首辅夫人，我的座位被安排在了仅次于帝后的尊贵位置，甚至凌驾于许多皇亲国戚之上。张嘴。甜吗？甜。首辅大人，皇上在行中主帐议事，宣您即刻觐见，商讨北境军饷调拨一事。围场人多眼杂，就在这儿坐着，哪儿也别去。我议完事就回来陪你。夫君放心去吧，我哪儿都不去。姐姐如今真是好大的排场，妹妹连想见姐姐一面都比登天还难了。我抬起头，只见沈婉如一身华丽的绯色骑马熟，在几个宫女的簇拥下，袅袅婷婷地走了过来。半个月不见，她已经如愿以偿地嫁入了东宫，成了太子的侧妃。太子侧妃慎言，按品级，你该唤我一声首辅夫人，或者按大憨律例，跪下向我请安。姐姐何必拒人于千里之外？今日秋高气爽，外头那些世家千金都在马场挑马呢。姐姐从前在侯府不是最爱马术吗？不如我们一同去看看。没兴趣，滚！沈景色，你别给脸不要脸！宛如好心邀你，你这是什么态度？萧揽月，真以为萧揽月能护你一辈子？他不过是个权臣，权倾朝野又如何？这天下终究是我李家的。太子殿下若是有胆子，刚才我夫君在的时候，你怎么不敢把这番话说出来？殿下息怒，姐姐既然不愿去马场，那婉如便将马牵来给姐姐瞧瞧。来人，把殿下新赐给我的那匹大宛良驹牵上来。姐姐你看，这可是殿下花重金寻来的顺脚闪。锦瑟，他没有拔剑，因为拔剑已经来不及了。他竟然伸出那双骨节分明、只用来握笔和杀人的双手，死死地抓住了马蹄和缰绳，鲜血顺着他的手腕滴滴答答地砸在干枯的泥地上。夫君，别怕！伤到哪里没有？有没有碰到你？说话，沈锦瑟，你说话！我没事，我没事。你的手看到我安然无恙，他眼底的恐慌瞬间褪去，取而代之的是毁天灭地的无尽杀机。首辅大人，那是孤的侧妃。不要！太子殿下救我！救我啊！
萧揽月，你敢在围场动私刑，放肆！皇上就在主上。本座说过，谁敢动他一根头发，哪怕是天王老子，今日也得死。住手！然而太迟了。萧揽月，你放肆！当着朕的面，你竟敢动用私刑，剑指东宫侧妃，你眼里还有没有王法？皇上息怒，臣方才不过是眼花，看错了猎物。况且那婢女暗藏毒针，惊扰御马，意图谋害朝廷一品诰命夫人。臣替皇上诛杀这等居心叵测的刺客，何罪之有？你把这贱婢拖下去，凌迟处死！太子侧妃御前失仪，禁足半月。夫君，太医，快传太医啊！不用太医，回帐。锦瑟，抬起头来，我让你抬起头来。刚才在外面不是还挺厉害的吗？怎么这会儿哭成个泪人了？我不疼，别哭了。怎么可能不疼？你是哪比的内河首府，那是一匹发狂的战马。你若是真出了什么事，你让我怎么办？你若死了，我活着还有什么意思？本座是说，你是我相府的人，我不护着你，谁护着你？包扎吧，我去换件衣服。密室里的那些画卷再次浮现在我的脑海里。萧揽月，你究竟还要瞒我到什么时候？夫君，我去太医院的营帐里再取些生机散来，你千万别碰水。锦瑟，太子殿下有何贵干？若无要事，臣妇还要去给首府大人取药。站住！锦瑟，你还在生姑的气，对不对？其实姑都知道了。殿下知道什么了？姑知道你从前在侯府的懦弱和无才都是装出来的。你写的一手极好的流体字，你遇事沉着冷静。方才在围场，你面对风马竟连一声都没有尖叫。姑一直以为你是个毫无意趣的木头美人，是姑看走眼了。太子殿下说这些还有意义吗？退婚的圣旨是您亲自砸在我脸上的。那是因为沈婉如那个毒妇蒙蔽了姑。锦瑟，你老实告诉姑，你委身于萧揽蛇那个活阎王，是不是为了报复姑？是不是为了故意气姑？你成功了，看到他为了你连命都不要，姑这里嫉妒的快要发疯了。我简直要被你的厚颜无耻气笑了。李成业，你是不是有病？你以为全天下的女人都要围着你转吗？你别装了，萧揽月是个变态，他传闻剥人皮做灯笼，你跟着他迟早会被他折磨死。锦瑟，只要你点个头，姑现在就去求父皇收回成命。姑不能让你做正妃了，但姑可以许你侧妃之位，等姑登基，你一样是高高在上的贵妃。侧妃？李成业，迟来的深情比草都贱。你把我当成什么了？你随手丢弃的破履，发现是块美玉，就想捡回来再戴上。沈锦瑟，你别敬酒不吃吃罚酒。姑肯要你个下堂妇已经是天大的恩赐，你今日从也得从，不从也得从。你敢打姑？打的就是你这个不要脸的畜生！再敢碰我一下，我夫君定会亲手剁了你的爪子。夫君，太子殿下，方才说要本座的夫人从了谁？太傅，当朝太子储君之尊，竟敢背着人在这荒郊刁怪轻薄当朝首府的结发妻子。李成业，你是觉得本座提不动刀了，还是觉得你这颗项上人头长得太安稳了？姑没有，是他先勾引姑的，姑只是路过，是沈金舍对姑余情未了，故意在这里堵姑。李成业，你还要不要脸？太傅饶命，姑是太子，你杀了我，父皇不会放过你的。皇上，本座今日就算在这里把你千刀万剐，天大衣的龙椅上照样换一个听话的新太子。你哪只手碰了他，左手还是右手？本座现在就一寸一寸把你的骨头敲碎。不要杀他！夫君，我值得，
禁军马上就过来了，为了这种人脏了你的手，多口是根本不值得。不值得？你是在怕我脏了手，还是在心疼你的旧情人？你在胡说什么？我怎么可能心疼他？滚！萧揽月，你放开我！你弄疼我了！全都给本座滚！谁敢靠近半步，杀无赦！萧揽月，你发什么疯？我好心去给你拿药，被那个无赖缠上，我不顾名节的打了他一巴掌，你非但不信我，还怀疑我对他余情未了。余情未了？若是没有余情，你为何要在假杀后与他私会？若是没有余情，方才我要杀他，你为何要扑上来拦我？沈锦瑟，你是不是忘了你现在是谁的女人？我没有与他私会，我是怕你被皇上抓住把柄。你今日在围场已经足够惹眼了，你难道想为了我背上谋逆的千古骂名吗？我不在乎，沈锦瑟，我不在乎什么千古骂名，我也不在乎什么大阴江山，我只在乎你。他刚才离你那么近，他看着你的眼神，我恨不得把他的眼珠子挖出来。你知不知道，只要一想到你曾经差一点就要嫁给他，我这里就嫉妒的快要发疯了。你是不是后悔了？是不是觉得他才是名正言顺的太子，而我只是个声名狼藉的权臣？如果你还想着他，我就去杀了他，把你关在相府，用铁链锁起来，让你这辈子都只能看着我一个人。萧揽月，你是个傻子吗？是，我是个疯子，是个变态。你怕我了是不是？你站住！萧揽月，你听好了，我沈子嗣不瞎，我分得清谁是在这世上对我最好的人。那个李承耀在我眼里，连你的一根头发丝都比不上。你说什么？我说，我只要你，我沈锦瑟这辈子只要萧揽月这一个夫君，别人再好，我统统不要。这是你说的，沈锦瑟，你这辈子都别想反悔了。没有任何技巧，只有极度的渴望。他身上的冷禅香和血腥味，将我彻底包围、吞噬。夫君，你这笔锋太重了，画得像两把大刀。本座的手握惯了杀人的刀剑，确实做不好这等精细的活着，委屈夫人了。我不委屈，只要是夫君画的，什么样我都喜欢。萧揽月，你这乱臣贼子，死到临头还有心思在这里与女人调情？太子殿下好大的威风，私闯当朝首辅府邸，你是嫌自己在这个位置上坐得太久了？死鸭子嘴硬，姑奉父皇密旨，前来捉拿通敌叛国的逆贼。来人，给姑搜，把他的书房翻个底朝天。我看谁敢动！李承业，你少在这里血口喷人！我夫君日夜为大殷操劳，这天下谁不知道他的忠心？你公报私仇，带兵擅闯相府，该当何罪？沈锦瑟，死到临头还敢放肆！你的好夫君马上就要死无葬身之地了。启禀太子殿下，在首府大人的密阁中搜到了北狄王室的琅琊令牌，以及首府大人与北狄摄政王来往的通敌密信，上面还有首府大人的私人印记。李承业，为了扳倒本座，你竟不惜拿大殷的3万将士去和北狄做交易，你简直蠢得令人发指。大殷江山交到你这种废物手里，迟早要完。你还敢狡辩？来人，将这通敌叛国的逆贼拿下，打入天牢死囚区，听候圣裁。谁敢碰他？要抓他，就先从我身上踏过去。锦瑟，别怕。夫君不要跟他们走，那是死局啊！他们会害了你的。乖，听我说，拿着我的暗卫主令，去城南棺材铺找掌柜。揽月阁窗榻下有密道，一会儿趁乱立刻走，永远别回头。我不走，萧揽月，我说过生同亲，死同夫，我绝不留你一个人。听话，这是本座这辈子唯一一次求你，沈锦瑟，活下去！本座跟你们走，但若谁敢伤他一根头发，本座就算化作厉鬼，
也定要诛他十族！死到临头还敢嘴硬，带走！至于你，沈锦瑟，父皇口谕，首府夫人沈氏剥夺1品诰命，查抄相府全部家产。念在相识一场的份上，姑不杀你。望流出街头领千军是怎么在午门被千刀万剐的？姑要你像条狗一样爬回姑的脚边求饶！李成义，你会遭报应的！把他给我赶出去！相府贴上封条！他让我逃，他把唯一的生路给了我。萧揽月，你休想撇下我！这一次，换我来护你。掌柜的，买棺材。客官买给谁呀？买给当朝太子李成月。属下参见主母。主子吩咐过，只要见到令牌，便立刻护送主母出城，前往江南避风头。马车已经备好，请主母即刻动身。我不走，我要你们跟我去杀人，去救你们的主子。主母，太子已经掌控了京城大半禁军，主子被打入死牢，明日午时便要在午门斩首，这是个死局啊！主子交代过，无论如何要保您全身而退。没有他，我苟活于世还有什么意义？萧揽月教过我，越是绝境，越要寻找破绽。李成义生性贪婪且自负，他伪造信件陷害夫君，必许了北狄天大的好处。夫君一入狱，北境军心必乱，北狄使臣绝不会放过这个索要真实边防图的绝佳机会，这就是他的死辩。李成业在京郊是不是有一处极其隐蔽的私产？红叶山庄，那是太子豢养死士的秘密据点。好，召集所有能调动的暗卫，随我踏平红叶山庄。今日我要李成业血债血偿。这是北境布防图，明日萧揽月一死，只要你们助孤登基，划江而治，又何妨？李成业，你的美梦该醒了。沈锦瑟，你竟敢擅闯！来人，拿下他！别白费力气了，你留在庄外的人都已被制服。通敌叛国，李成业，你出卖大殷将士，根本不配储君之位。锦瑟，你不能动姑，只要你放手，姑立刻求父皇赦免萧揽月。收起你的伪善，将太子和这使臣绑了，带上物证，随我进宫面圣。锦瑟一定要逃出去。虎视已到，刀下留人！我乃当朝首辅夫人沈子谢，皇上有旨，首辅萧揽约、沉冤昭雪，立刻无罪释放。谁敢动他一根汗毛，诛九族！解开他的枷锁，抗旨者斩！夫君，我回来了，我带圣旨回来了。你这个疯女人，谁让你回来的？你知不知道刚才有多危险？我说过，你在哪儿，我在哪儿。萧揽月，你这辈子都又想推开我。皇上明鉴，太子勾结北狄，以北境3州为筹码，构陷首府，此乃使臣画宴供状，铁证如山。孽子，这个畜生，他竟要葬送朕的大殷江山！皇上，如今真相大白，臣可还通敌叛国？萧爱卿，是朕受了蒙蔽，传旨废除李成业太子之位，贬为庶人，东宫一党，按律当斩。忠勇侯府纵容谋逆，全族流放岭南，永不录用。遵旨，拿人。萧爱卿力挽狂澜，保住了北境江山。朕不仅要恢复你首辅之职，还要加封你为1等护国公，赏黄金1万两。皇上，臣不要什么1等护国公，也不要黄金1万两。臣恳请皇上收回臣手中的30万黑甲兵权，准许臣辞去内阁首辅一职，告老还乡。夫君，萧爱卿，你这正值囊年，国之栋梁，为何突然要辞官？
天下已定，海晏河清。从今往后，臣只想倾尽余生，守着臣的妻子，给她一个盛世安团。准。夫君，你这画的是2条毛毛虫吗？为夫昨晚明明在宣纸上练了半宿，怎么一到你脸上就不听使唤了？不过没关系，画的不好，那为夫就画一辈子，总有一天能画出让你满意的柳叶眉。油嘴滑舌。爹爹，娘亲，爹爹抱抱，阿月要飞飞。好，爹爹带你飞。我曾以为，我这一生注定要在侯府的阴暗角落里腐烂，注定要在那场大雪中屈辱的死去。可他就像是从天而降的神明，蛮横地撕裂了黑暗，像一只终于找到避风港的幼兽，将我护在掌心，替我挡下了世间所有的风霜刀剑。他治愈了我的千疮百孔，我也抚平了他的患得患失。金色，外面桃花开了，我们一家人去踏青吧。好，岁月静好，余生漫长，这一次我们会一直走下去。